这是我用了1个月时间修剪的家庭鱼池，经过了几天时间的养水，也该放鱼了。前几天我在网上买了100多条鱼苗，但是收到以后就变成了一包营养丰富的鱼蛋白。新鱼池不敢放大鱼是怕活不下来，而且最关键的是，如果鱼从鱼苗养起来的鱼还是比较有成就感的。昨天说了，这个鱼池我放了一筐碎砖头，就达到了这种清澈见底的程度。发表一下个人看法，一筐碎砖头就能让鱼池达到这种程度的秘密其实很简单，什么过滤仓、毛刷仓、沉淀仓、消化细菌培养仓，搞得花样挺多。但是一旦停电时间长了，啥用都没了。只要有消化细菌，就能很好的分解鱼源，并且保持水底清澈见底。火山石和碎砖头的作用基本上是一样的，微小的孔隙有利于细菌的繁殖。但是吧，很多人把它做成了流水仓的形式。我个人理解就是好像让你住在风里面，然后每天给你不停的吹，等到你生了孩子第一时间给你吹走，运气好的话就活了下来。说不定哪天外出你就找不到家了，水不停的流动，培养出来的消化细菌跟着水流也在不停的流动。有些做的比较好的培养仓，把它做成了净水式的，那是能够留住消化细菌，但是水流性比较差，净化效果就会差很多。如果你有钱，消化细菌经常往水里补充，那当我没说。所以我认为消化细菌培养就要和水体保持一致性才可以。红砖效果就要强于火山石，是因为现在的红砖基本上都加入了一些碳渣进行烧制，一般碳都具有吸附性，可以很好的让水藻、细菌、大颗粒物等吸附在上面，让水体能够更加清澈，而且红砖还便宜，随处可见。直白说，火山石也是烧制出来的，而且和红砖的烧制过程基本上是差不多的，只是换了一个好听的名字而已。我一直说古法养鱼的核心就是红砖水块，只要加入它不换水的鱼池立马能生。要是想让鱼不死，就要种上一些水生植物来吸收水中的营养物质，而且还能制造氧气给鱼提供粮食。鱼池的承载能力大小决定了水体的大小和种植植物的多少，如果把握不准就多放点鱼，死够了它就不会再死了，剩下的就是鱼池能够养活的数量。